尊敬的各位同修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。这一节课，我们继续学习第22品经文。这品经文的题目是《觉证即果》第22。这一品经文是给我们说明为什么能够证得究竟圆满的佛果。凡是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心真正达到了清净庄严，就像经中所说的那样，都是住正定句，决定在一生中证得圆满菩提，这才真正圆满阿弥陀佛在因地所发的大愿，48愿，愿愿都究竟圆满。题目中的即果是表示究竟圆满的佛果，叫即果。我们看这一段经文，福赐阿难，彼佛国土无有昏暗火光，日月星耀，昼夜之象，亦无岁月结束之名，复无著着家世，于一切处既无标示名号，亦无取舍分别，唯受清净最上快乐。看这几个词汇，标示名号，这个标示是标志，名是名称，号即是号数。看下面五句经文，福赐阿难，彼佛国土无有昏暗火光，日月星耀，昼夜之象。佛叫着当机者的名字，这是什么用意呢？是提醒他注意，下面将有重要的开示。以后我们在读经的时候，看到这个就知道是什么意思了。西方世界是平等世界，是一真法界，没有生灭变异之相。我们这个世界，比如说人是动物，所有的动物都有生老病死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矿物有成住坏空。总而言之，上面的现象都是生灭相。另外，白天晚上不断的交替，这也是生灭相。西方极乐世界没有生灭相，为什么？因为西方极乐世界不但是每个人身上放光，一切万物都是放光的，这是一个光明的世界，就像经上所讲的大光明藏，不需要日月。极乐世界确实是大光明藏，所以它没有夜晚，没有黑暗，没有昼夜之相。看下面一句经文，亦无岁月结束之名。这一句经文表达的意思是，我们世间人有时间的概念，有空间的概念，西方极乐世界没有。西方极乐世界是不生不灭的世界，因此我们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都是莲花化生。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身体就跟阿弥陀佛一样，不需要像小孩那样一点一点慢慢长大，
西方极乐世界的人都是清虚之身，无机之体，是金刚那罗延身，没有时间观念，这是真的，有时间观念是假的。看下一句经文，复无著着家事。这一句是说不执着居处的相状，就是不着相。下几句，于一切处既无标示名号，亦无取舍分别。看这三句经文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六种神通都通通具足，天眼洞视，天耳彻听，他心辨知。比如我们执着我们距离西方极乐世界有十万亿佛国土，我们看有距离，西方极乐世界的人看没有距离，因为你动一个念头就现前了。亦无取舍分别，这句话是教我们永离四相四见，达到心境的一如。金刚经前半部讲四相，是说菩萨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即非菩萨。后半部的境界提升了，讲四见。相是讲外表，见是讲内在。如果还有我见、人见、众生见、寿者见，就不是菩萨。最低的标准要破四相，不能着相。内心跟外境一如，对于一切境界决定没有分别执着，真正做到不执着，解脱自在，得大自在，在日常生活中一定能够得到真正的快乐。看下面一句经文，唯受清净最上快乐。心清净，身就清净，身心清净，境界就清净，心净则土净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这是真正的条件。如果心不清净，妄念很多，心里头还是人我是非，这样的人念多少佛也往生不了西方极乐世界。真正能往生的是心地清净。什么是最大的快乐？心地清净是最大的快乐。请大家看下一段经文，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若已生、若当生，皆悉住于正定之具，决定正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何以故？若邪定具即不定具，不能了知建立彼因故。先看下面的名词解释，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这个和我们平时说的善男子、善女人不一样。这里所说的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就是具足善根、福德、因缘的男子和女人。我再说一遍，什么叫善男子、善女人？就是具足善根、福德、因缘的男子、女人。依照本经的标准，就是具足了信、愿、行三个条件的学佛的男子、女人，
称为善男子、善女人。下面一个词是若已生，是已经往生到了西方极乐世界的人。下一个若当生，是具足了信愿行往生的条件，还没有往生的将来一定往生，这叫若当生。下面一个词汇是正定具，具即是类的意思，正定之具即修行所依据的理论方法正确，决定正果，这叫正定之具。邪定具指修行所依的理论方法是错误的，决定不能正果，这叫邪定具。还有一个不定具，不定具就是跟着正定具的善知识修行，就变成正定具；跟着邪定具的人修行，就变成邪定具，故称不定具。下一个词汇是彼因，指待业往生极乐世界的正因。这一段经文可以说是四十八愿中的第二十九愿、第十二愿的成就。第二十九愿是住正定具，第十二愿是定成正觉。这一品的标题“觉正即果”是下莲居老居士拟定的。即果就是无上正等正觉，跟阿弥陀佛完全平等。经里讲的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这个善的标准是什么？就本经而言，就是具足信愿行这三个条件，这三个条件不具足，就是男子、女人，那个善字就谈不上了。具足信愿行三个条件，你决定能够往生。若已生，过去具足三个条件的已经往生了。若当生，现在具足的这一生决定往生，这里面就包括我们在内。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一定是住于正定之具，具就是类的意思。佛讲众生分为三类，第一类是正定具，第二类邪定具，第三类不定具。用这三类把一切众生都包括在内了。下面分别说说这三个大类。第一类，正定具，修行的理论方法正确，决定正果。不管修学哪个法门，所依据的理论方法正确，显教也好，密教也好，参禅也好，学教也好，念佛、持咒等无量法门，每一个法门都有理论方法，理论方法正确，没有错误，依正确的理论和方法修学，一定能够正果。不问正果的大小，正阿罗汉果的，正须陀洹果的，菩萨果的，佛果的，这是果位的大小不同，但是有一条，决定正果，这是正定具。第二类，邪定具，所依据的理论方法是错误的，虽然修行勇猛精进，但是决定不能正果。
第三类，不定句。这一类众生跟正定句的一起修，就变成正定句，跟邪定句一起修，就变成邪定句，所以称为不定句。那就看他遇什么样的缘了。西方极乐世界是正定中的正定，因为他的国报不是阿罗汉，也不是辟支佛，也不是菩萨，也不是法身大士，他成就的是圆满的佛果。西方极乐世界的人个个如此，因此能决定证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就是无上正等正觉，就是究竟圆满的智慧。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此界他方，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，这样的智慧才是究竟圆满的智慧，才是我们学佛的最高目的。念佛法门，为什么十方佛赞？因为他的理论和方法达到了极处，完全没有障碍，不要断惑就能证真，上哪去找这么便宜的事情？所以这个法门就成为了难信之法，最容易修，最难相信。谁相信呢？十方诸佛相信，所以十方诸佛赞叹。菩萨中相信的就不多，我们在经上看到相信念佛法门的也不过是文殊、普贤、观音、释智、弥勒，其余相信这个法门的、提倡这个法门的、以这个法门劝导一切众生修学的就很少。玄奘大师说，这个法门是极难信法，不是假难。下面几句，何以故？即为什么？若邪定句即不定句这两类人，不能了知建立彼因故。这里的彼因是指什么？是指待业往生，不退成佛。这个奇妙的因果，邪定句和不定句的人，他们不知道。我们依这一部经典修学，一定成就往生不退成佛。有人这样说，我也没有啥文化，也不懂得什么理论方法，能修成吗？那大家看，我们不是知道地贤老法师的弟子郭罗匠吗？再近一点说，我们不是知道海贤老和尚吗？你说他们懂不懂理论？我说他们懂。怎么懂的？念佛念到了心地清净，一心不乱，理论自然贯通，豁然大悟，一切通达。注意这三个词，自然贯通，豁然大悟，一切通达。再简单解释一下，自然贯通就是自性现前了，豁然大悟就是一下子全都明白了，一切通达就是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。郭罗匠达到了，海贤老和尚达到了。有人提出这样的问题，他们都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了，怎么不多住几年讲经说法度众生呢？这个跟大家这样解释，大家都知道，
讲经说法要有法缘，和众生没有缘，你讲的再好没有人听。这两位老人都是智慧之人，他们天眼洞视，天耳彻听，他心便知，他们知道和这个世界没有太大的法缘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是他们没有念过书，不认识字，理能讲，但是经文不认得，这是第二个原因。第三个原因是他们出生微贱，与一般人接触，大家瞧不起他。这个我们看到，在佛经里，正阿罗汉的人，世间人不认识他，鄙视他，瞧不起他，结果是什么？得恶报。对阿弥陀佛得一心不乱的弟子，如果你存轻慢心，恶报不可思议。所以郭罗匠知道，海贤老法师知道，如果因为他们让众生存轻慢心，他会得到恶报的，而且这个恶报不可思议。他们不忍心让众生受恶报，所以赶紧走，免得众生瞧不起他，讽刺甚至谩骂他而造作罪业。这是菩萨的大慈大悲。我这回讲，大家是否听明白了？为什么他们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了，不留下来讲经说法而往生了？这三点原因我告诉大家了。因为种种因缘，他们视线往生。大家想，这个视线度多少众生，连我们自己不都被度了吗？我们听到他们的故事，坚定了我们的信心，一点怀疑都没有。他们为我们做出了榜样，现身说法，他们有这样的成就，我们一定也能有这样的成就。你说他们的往生是不是在度众生？世尊当年说法是三转法轮。第一，世转，就是直截了当的指示我们。上上根的人一听就明白，就觉悟了，就接受了。中等根性的人听了佛的开示，还没有想到这是佛对自己说的。比如我们读这部经，听到佛叫阿难，我们可能就以为这是佛对阿难说的，不是对我说的。那你这个想法，你就当面错过了。你一定要想，佛不单是对阿难说的，而是对我们大家说的。尤其你要认识到，佛是对我说的，这个认识就正确了。这是第一，示转。第二，劝转。劝呢，就比较容易觉悟，原来对他们说的就是对我说的，这一劝呢，有人就认识到这一点了，认识到这一点他就觉悟了，他就精进了。第三是正转，劝之后有的还未必相信，怎么办？这才用正转，用证据来说话。没有证据人家不相信嘛，所以那就拿出证据来。郭罗匠、海贤老和尚、刘素清老居士都是在做正转。这是第22品经文《觉证即果》。
咱们就讲到这儿，下面说说四个重点。这一品经文为我们说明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能够证得究竟圆满佛果的原因，就是为什么能证得究竟圆满的佛果。第一个原因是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心地清净，心清净身就清净，身心清净境界就清净，所以能证得圆满佛果。第二个原因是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都住于正定之具，他们修行所依据的理论方法都是正确的，所以一定能证得圆满的佛果。这就是为什么能证得圆满的佛果两个原因。第二个重点，明了无量寿经里所说的善男子善女人，这个善的标准是什么？这个善不是善恶的善，是指具足了性愿行三个条件的人。这三个条件不具足，就是男人女人谈不上那个善。第三个重点，西方极乐世界是正定中的正定，因为它的果报不是阿罗汉，不是辟支佛，不是菩萨，也不是化身大士，他成就的是圆满的佛果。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一定是证得无上正等正觉。第四个重点，念佛法门是十方佛赞的法门，因为它的理论方法达到了极处，没有障碍，不要断惑，既能证真，真真实实是难信之法。这是这一品经文的四个要点。下面我们接着学习第23品经文。这一品经文的题目是十方佛赞第23。这一品经文是说十方诸佛都共同宣扬赞叹这个殊胜的念佛法门。阿弥陀佛在因地发愿，他愿自己成佛之后十方诸佛都赞叹。这一品经文就是告诉我们，阿弥陀佛为什么发这样的愿，要求一切诸佛都赞叹，他这个要求一定是有深刻的道理。弥陀的宏愿，如果没有十方诸佛的赞扬，他的愿就不能圆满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愿是帮助一切众生平等成佛的愿，这个愿力实在是太伟大。这么伟大的愿力，十方一切诸佛都没有想到过，那一切众生呢，就更不知道这个事情了。所以，十方诸佛没有想到，十方众生不知道，那你说他这个愿力怎么样能达到呢？他建立的西方极乐世界是帮助十方一切众生在一生中圆满成佛，那十方众生怎么能知道这件事呢？怎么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？
这就得有人大力的宣扬、推荐、介绍。阿弥陀佛虽然有这么好的设施，给众生建立这么好的修学的道场，但是大家不知道也是枉然呢。没有诸佛来介绍，众生未必相信，必须靠十方诸佛来介绍，唯佛遇佛才有这个能力，才有资格跟大家介绍念佛法门。这几句话非常重要，我再说一遍，没有诸佛来介绍，众生未必能相信，所以必须靠十方诸佛来介绍，唯佛遇佛才有这个能力，才有这个资格跟大家介绍念佛法门。阿弥陀佛在因地，他就想象到了这件事的难度之大，必须是十方诸佛同声赞叹，此愿才能兑现。所以阿弥陀佛发愿之后，希望一切诸佛都赞叹。看下面的经文，福赐阿难，东方恒河沙数世界，一一界中如恒沙佛，各出广长舌相，放无量光，说诚实言，称赞无量寿佛不可思议功德。看这几个词汇，广长舌相，这是佛的32相之一，舌广而长，柔软红薄，出口能覆盖面部一直到法髻，这是无量劫口业清净的果报。我们看现在张口就打妄语，你的舌头伸出来能遮到哪儿？我们现在的人，如果有人舌头伸出来能舔到你的鼻子尖儿，那都好不错了。而佛呢，他的舌头伸出来以后，能把整个面部，就整个脸都盖上，一直到他的法髻。这个果报是怎么得来的？是无量劫以来口业清净，所以说这个口业多么重要。下面两句，福赐阿难，东方恒河沙数世界，这两句经文是比喻，举东方佛刹为例来说明，数量数之不尽，说之不尽。下面一句经文，一一界中如恒沙佛，每一个世界里有恒河沙数那么多的诸佛，指佛的数量太多太多，没法计算。下面一句经文，各出广长舌相，刚才说了广长舌，这里是形容变法界的宣扬，它深刻的含义是这个，广长舌是形容变法界宣扬这部无量寿经，这个念佛法门。放无量光，光是智慧，没有真实的智慧，对于念佛成佛的法门不会接受的，当然更不会宣扬的，所以必须有真实的智慧，有真实的善巧方便，你才能够接受这部无量寿经，这个念佛法门。
下三句经文，说诚实言，称赞无量寿佛不可思议功德。这句经文跟阿弥陀经上的经文完全相同。阿弥陀经说的称赞不可思议功德，一切诸佛所护念经。诸佛怎么样赞叹，怎么样宣扬，怎么样劝说大众求生净土，就是为大众讲解无量寿经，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称赞阿弥陀佛。我们要特别注意这一句，说诚实言。经里讲的话，句句都是真实的，没有一句夸张。说诚实言特别重要。我们要认识西方极乐世界怎么办？就读无量寿经。西方极乐世界的一正庄严全在无量寿经里。本经实在有不可思议的功德，你念到心地清净，信心清净，就有感动，西方极乐世界会展现在我们的面前，让你亲眼看到，亲耳听到阿弥陀佛与菩萨们表法。这种情况古时候有。佛讲这部经的时候，阿难与与会的大众都看到了。佛讲《观无量寿佛经》时，韦提希夫人与五百宫女也都看到了。一千年之后，佛法传到中国来，慧远大师一生见过三次，这不是假的。我们相信海贤老和尚也一定见到过，只是他老人家不说而已。看下面一段经文，南西北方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，四维上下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。南方西方北方就跟东方一样，也有数不清的诸佛世界。每一个世界里有恒河沙数那样多的诸佛，跟东方的情况是相同的，也是出广长舌，说诚实言，放无量光，称赞阿弥陀佛不可思议的功德。下面四句经文，四维上下恒沙世界诸佛称赞亦复如是。四维是指东南西南东北西北，再加上四方称为八方，再加上上方下方就是十方。这一段经文含义非常深远，因为查遍大藏经，一切经中从来没有说十方诸佛称赞的，一切诸佛都宣扬，一切诸佛都赞叹，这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法门，值得每一尊佛都赞叹宣扬劝告大众呢？这不是明明白白地告诉我们，这部经是一切诸佛宣扬的第一经。善导大师说，如来所以兴出世，
唯说弥陀本愿海，如来是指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示现成佛。弥陀本愿海就是这部无量寿经。读到这里，听到这里，我们才真正明了黄念祖老居士注解无量寿经引用古大德之说，本经是如来正说，乘性即谈。注意这八个字，如来正说，乘性即谈。下面还举了个例子，说华严乘性，法华乘性，但是没有达到极处。这就是和无量寿经的区别。无量寿经是如来正说，乘性即谈，而华严和法华虽然是乘性，但没有达到极处，而这部无量寿经达到了极处，是如来的正说。其他一切经典都是佛附带说的，正说和附带说绝对不是一样的。不是正说，就是说附带说的不是正说，正说唯独此经，这是经文所含的深刻含义。注意这段重要的经文，请看下面一段经文。何以故？欲令他方所有众生闻彼佛名，发清净心，意念受持，皈依供养，乃至能发一念净信，所有善根，至心回向，愿生彼国，随愿皆生，得不退转，乃至无上正等菩提。这一段经文又稍微长一点，我们来看词汇。意念受持，这个意是意佛的功德，念是念佛的名号，受持是信受，坚持不间断。皈依是身心归向，依止不舍。一念净信，一念是指心，一念净信是指信心相续，不杂于念。何以故？这句经文就是为什么十方诸佛都赞叹。下面几句经文，欲令他方所有众生闻彼佛名，发清净心，意念受持，皈依供养。这几句经文是什么意思呢？是佛为一切众生宣扬这部无量寿经，劝导大众持名念佛的真意深意，也是佛说这部经的目的所在。目的是什么？就是这几句经文希望十方世界所有众生平等成佛。这里讲的众生包括九法界的有情，上至等觉菩萨，下至地狱众生，平等得度，平等成佛，这不可思议。我们这部无量寿经，这个念佛法门，最最殊胜的地方就在平等二字。不但平等得度，
而且平等成佛，这真真的不可思议。往下看，阿弥陀佛度众生的方法善巧方便，实在是其他一切法门都不可以比拟的。方法多么简单，就是直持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。阿弥陀经讲直持名号，无量寿经讲一向专念，说法不同，意思完全相同。这个方法有多么简单，还有比这个方法更简单的方法吗？没有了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最殊胜的方法，最神奇不可思议的方法。这两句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最殊胜的方法，最神奇不可思议的方法。又回到那一句话，大道至简。等觉菩萨想到西方极乐世界成佛要用什么方法，用这个直持名号的方法。三恶道的众生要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用什么方法，也是用这个直持名号的方法。所以我们又一次强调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下一句经文，闻彼佛名，名就是指名号，名号所含的内容就是无量寿经。也可以这样来说，无量寿经就是这句阿弥陀佛佛号的注解。下面两句经文，意念受持皈依供养，这两句经文就是三辈往生中讲的发菩提心一向专念。如果不明了名号的功德，你这个心生不起来，这一句名号你也念不下去，这部经你也念不下去。为什么？如果我们简单笼统地说，就四个字，业障深重。因为业障深重，所以佛念不下去，经念不下去，你不了解这名号功德的殊胜。那如果说你光说业障深重不太好理解，太广泛了，那咱们再具体点说。具体点说，就是你对这句名号的功德不甚了解。我们没说你不了解，是说你不甚了解。什么意思？就你了解的不透彻不全面。对西方极乐世界的一正庄严你知道的太少，这个困难呢我们是可以克服的。怎么克服？我们要向大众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介绍名号功德的不可思议，这就非常重要了。怎么介绍呢？要把西方世界的理、事、因、果一正庄严一件一件的讲清楚讲明白，大家听了才会相信，不介绍大家怎么能知道呢？所以我们佛陀弟子有义务把西方极乐世界介绍给一切大众听，让他们了解西方极乐世界，了解阿弥陀佛。如果他听你讲了他还有怀疑，比如说我现在在讲无量寿经，向大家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可能有人说你也没去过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也是听经上讲的，我怎么知道经上讲的都是真的呢？
这个时候你千万不要着急，要学会善巧方便。换个方法嘛，你这么讲他不信，给他换个方法。用什么方法呢？可以给他讲故事，讲一些往生人的具体事例，越近的越好，大家亲眼所见的，让你不能不信，对吧？人们不都说我见着了我才信，那怎么办呢？给他讲故事，讲实际的例子，最好将来如果你送往生有这样的实力，你带着他，让他亲自去看，越近的越好，大家亲眼所见，让他不得不相信，他相信了，这样就建立起信心了。比如说刘素清老菩萨往生的实力，可以那样说，度了无量无边的众生。我们把这个故事讲给大众听，给大家看真实的光碟，尽管有人不相信，但是我相信多数人还是看明白了，还是能够相信的，相信他就得度了。这种讲故事的方法呀，对中年以上，特别是对年岁大的人效果比较好，使他觉悟，在晚年充满了希望，不至于过那种毫无希望、坐吃等死的生活。现在退休老人的日子真的是不好过，如果身体再有点毛病，那就更不好过了。如果我们把西方极乐世界介绍给这些老人们，让他们了解西方极乐世界，告诉他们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人人有份儿，只要你信阿弥陀佛，念阿弥陀佛，你会去西方极乐世界的。这样呢，让老人们感到前途是光明的，他感到有奔头，他晚年把一切放下，专心念佛，他会有真正的乐趣的。所以我在这里劝同修们，如果你们的家里有老人，一定要劝老人念佛，这是做晚辈的最真正的孝顺。意念受持，皈依供养，发心之后最重要的是修行，这八个字就是教我们怎么样修行。意念受持、皈依供养，这八个字是教我们怎么样修行。大势至菩萨在《念佛圆通章》里教我们：忆佛念佛，现前当来必定见佛。这个意就是心里想，想阿弥陀佛的本愿功德。阿弥陀佛的本愿就是四十八愿，你天天想，想久了，阿弥陀佛的本愿就变成了你自己的本愿。我们的心愿跟阿弥陀佛的心愿完全相同了，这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保证。受是接受，佛在经典里讲的理论、方法、境界，我们完全接受，丝毫都不怀疑。接受就是把它做到，持是保持，一定要把经典变成自己的生活行持。按什么来行持？按无量寿经。这部经最大的功德利益就在这里，它是十方诸佛所共同宣扬的，是如来
度众生的第一法门，看起来很浅显，实际上是浅人看得浅，深人看得深。妙就妙在这里，无比殊胜之处也在这里。这几句话是非常重要的重点，就是说无量寿经它最大的功德利益是什么呢？就是十方诸佛所共同宣扬的，是如来度众生的第一法门，看起来很浅显，实际上是浅人看得浅，深人看得深。大家仔细琢磨琢磨这两句话，妙就妙在这里，无比殊胜之处也在这里。归是回头，依是依靠。我们从一切世间法出世间法回头，专依无量寿经。以往我们一听到佛就想到佛像，听到法就想到经典，听到僧就想到出家人，这完全是着相，着相就见不到性。真正修行人一定要离一切相，才能见一切性。六祖慧能大师说，归依觉，归依正，归依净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就是防止我们着相。佛教我们从颠倒迷惑回头，一觉而不迷；从邪知邪见回头，一佛知佛见，是正知正见；从一切烦恼染污回头，一清净心，是净而不染，大觉正知真净，是自性三德。我再说一遍，大觉正知真净，是自性的三德。恢复了自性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所以十方诸佛赞叹这是真正的皈依处，念佛法门殊胜到了极处。有人说三皈依不知道从哪里做起，讲皈依佛法僧觉得有点虚无缥缈，讲皈依觉正净稍微踏实一点，但是还不知道从哪里下手。念佛法门把三皈依具体化了，皈依佛，无量诸佛如来，我们皈依一尊阿弥陀佛。无量的经典法门，我们皈依无量寿经。皈依僧，我们皈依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，这样我们的三皈依就落实了。一切供养中，法供养为最，我们供养诸佛如来，供养诸大菩萨，我们用什么来供养？要用真正的修行来供养。我们供养一切众生又用什么供养呢？用无量寿经和念佛法门来供养。这是普遍供养一切众生，这是上求下化。十方一切诸佛如来说诚实言，称赞无量寿佛不可思议功德。开经记里说，愿解如来真实意，如来的真实意就是这个。所以也可以说，这一品经文
就是愿解如来真实义的解释，它的意义是说不尽的。看下面这几句经文，乃至能发一念净信，所有善根至心回向，愿生彼国，随愿皆生，得不退转，乃至无上正等菩提。前面一段经文专说皈依净土，皈依无量寿经的修学功德。这一段经文的范围非常深广，不单是指无量寿经，只要能发一念净信，讲所有善根至心回向，也能往生，就是三倍往生末后的一段，叫一心三倍。这才显示出了无量寿经圆满到了极处，就是古大德所讲的圆中之圆，专中之专。前面一段经文是讲专中之专，这一段经文是讲圆中之圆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不管你修学哪个法门，无论依照哪一部经典修学，只要对阿弥陀佛、对极乐世界有一念净信，这就是求生西方的条件。注意那四个字特别重要，一念净信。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印度的马明、龙树菩萨不是专修的，中国的永明延寿大师是修禅的，到了晚年专修净土，成为净土宗的一代祖师。禅宗有一位禅师叫彻悟禅师，他有一本《彻悟禅师语录》，语录的内容完全是劝人念佛的。近代的虚云老和尚，他是禅宗的泰斗，他没有发愿求生净土，他与弥勒菩萨有缘，求生兜率天，亲近弥勒菩萨。虚云老和尚在最后的开示录里，几乎 90% 的开示都是劝人念佛求生净土。这是不是在给我们做榜样，在为我们表法？以上说明，无论修学哪一宗、哪一个法门，只要发一念净信，讲一生所修的善根，至心回向，就是真心回向求生西方，没有一个不往生的，阿弥陀佛一样来接引。念佛法门广大无边，专与不专都能往生。这个专是指净土法门而言，修学其他的法门也要专一。如果不是专修净土念佛法门，关键在哪儿呢？关键在那四个字，一念净信。只要你做到了一念净信，求生西方，阿弥陀佛照样来接引你往生。随愿皆生，得不退转，这两句经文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最大的好处是什么？最大的好处就是后面那四个字，得不退转。你只要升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你就不会再退转的。如果说没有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菩萨修到七地，就是七地菩萨还会退转，你说这该有多难吧？
一定要修到八地，你才能保住不退。八地称作不动地。下面一句经文，乃至无上正等菩提，这一句话明确地告诉我们，这是究竟的国报，一生中必定证圆教的佛果。这一品经文就说到这里，这两品经文都非常重要。下面我说说第23品经文的几个要点。第一个要点，这一品经文是说十方诸佛都共同宣扬赞叹这个殊胜的念佛法门。第二个要点，阿弥陀佛为什么在因地发愿，愿自己成佛之后要求一切诸佛都赞叹，有三点原因。一，阿弥陀佛在因地所发的大愿是帮助一切众生平等成佛，这样伟大的愿力，十方一切诸佛连想都没有想到过，诸佛没有想过，十方众生怎么能知道这件事呢？概括起来说，就是诸佛没想过，众生不知道，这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，阿弥陀佛的愿力怎么样能够让众生知道，就得有人大力来推荐介绍宣传，谁来做这个工作最合适？当然是诸佛最合适，没有诸佛来介绍，众生未必能相信，所以必须靠十方诸佛来介绍，唯佛遇佛才有这个能力，才有资格跟大家介绍这个法门。第三个原因，阿弥陀佛在因地就知道这个法门实在是难信之法，如果推动力度不够，这件事情难度很大，必须十方诸佛同赞叹阿弥陀佛的大愿才能够兑现，一佛出世，千佛拥护。这是第二个要点。第三个要点，诸佛怎样赞叹，怎样宣扬，怎样劝说大众求生净土，就是为大众讲解无量寿经，劝念阿弥陀佛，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赞叹阿弥陀佛。这是第三个要点。第四个要点，如来所以兴出世，唯说弥陀本愿海。我们要明了，这个如来是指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示现成佛，弥陀本愿海就是这部无量寿经。本经是如来正说乘性集谈。第五个要点，我们三皈依从哪里入手？念佛法门把三皈依具体化了，皈依佛，我们皈依阿弥陀佛；皈依法，我们皈依无量寿经；皈依僧，我们皈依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。第六个要点，三辈往生讲专中之专，一心三辈讲圆中之圆，这充分显示出无量寿经圆满到了极处，真正是古大德讲的圆中之圆，专中之专。不管修哪个法门，无论依照哪一部经典修学，只要对阿弥陀佛、对极乐世界有一念净信，真心回向求生西方，
阿弥陀佛同样接引，没有一个不往生的，关键在一念净信。今天的心得交流就到这里，感恩大家，阿弥陀佛。